好，那么今天我们进入到这个第四天的学习。那么第四天我们要认识一个新的框架，那么这个框架呢叫 TensorFlow。那么这个 TensorFlow 呢，我们这个今天的内容呢会介绍一些，深度学习的一些简单的介绍，然后接着这些呢都是认识一下我们的 TensorFlow 以及它的一些安装啊基础，接着我们讲一下 TensorFlow 里面的各个部分的一个作用啊，或者说它的每一个模块。它是怎么样去运行一个程序？最后呢，我们下午会自己会去实现一个线性回归。那么这里我们就能够看到整个线性回归的整个运行的整个流程。好，那么这是我们今天的这个课程安排。那首先来说一下这个深度学习，对吧？那么这个深度学习要跟我们前面这个机器学习它是这个主要是在一些算法上以及一些应用领域的一些区别。那比方说这个深度学习呢，最有代表性的应用那场景呢，就图像理解、语音识别、自然语言处理，对吧？那还有一些这个，比如说无人驾驶方面，当然无人驾驶它主要还是靠这个图像理解啊，图像理解，或者说它是综合的，也要有一个语音识别。那当然我们的课程呢，只有这样的一个图像啊，还有自然语言处理这两方面。好，那么首先来看一下什么是图像理解呢？比如说，这个给你一张图片，对吧？那你要给出这张图片它的类别是什么，对吧？或者说这张图片有什么，是不是你要做的事情，对吧？那这个是你通过一个程序需要做的事情。好，那么图像方面呢，我们就不多举例子，后面还会去说的。那比如说这里各种各样的应用场景都是去举这个图像方面的。比如人脸识别，对吧？物体的识别，你的图像的这些文字的这个识别，还有什么验证码识别？验证码识别也是，是不是也属于一个图像中有一些文字，对吧？那这个文字是多少啊？那我需要知道的。好，那这是图像方面的，对吧？图像方面的各种各样的应用场景都是会有的。那在这里，不同的应用场景，如果说我现在这个专门搞这个。或者说专门去做这个验证人脸的，那么你这个应用场景，你能拿到，比如说这个这边吧，就比如说在这个是人群技术，你这个东西模型能够互用吗？是不能互用。所以说图像识别它也是根据应用场景的，比如说我图像这个。虽然说都是用的同样的技术，对吧？比如说我是验证码识别，那我能拿去这个去预测这个人脸识别吗？肯定是不行的。所以，这个地方呢，就看不同的公司，它有不同的需求，你训练的东西是不一样，你不能通用。所以这些大公司呢，有的这个做不了一个通用的应用，对吧？比如说它能做人脸识别，做的是特别好，但是我公司不需要这个东西，那我还得去自己去做吧。对不对啊？自己去这个建立模型，去这个训练。好，那这是图像方面，我们简单的去看一下啊，很简单，就是对于图像的一个识别。那么还有呢，在这个自然语言处理方面的，对吧？自然语言处理呢，这个后面我会详细介绍什么是自然语言处理。其实呢，就是对人类的这个话去理解，或者说去对人类的话呢，去这个他自己去说，对吧？他怎么去说出一句话跟你去这个交流？那比方说这个情感分析呢，其实也是属于这个自然语言的理解啊，理解。当然它呢也可以属于文本分类，对吧？我们说这个文本分类前面我们也可以用这个普苏菲耶斯算法去做，那当然后面我们也可以通过其他的一些方式去做啊，这个是这个应用场景，对吧？还有呢，比如说聊天对话系统，那么这个聊天对话呀，就相当于是比如说这些这个已经有的大多数这个聊天对话呢，都是在客服方面进行这样的一个改进。当然，现在的这种聊天对话系统呢，并不是一个真正的一个非常深度学习的这种智能的这个程序，而是什么呢？设定好规则的这种很多框架，或者说有一些这个框架，它怎么办呢？比如说这个跟你去对话，它已经把答案设定好了，就是固定那个答案给你。比如说你不管输入什么。只要类似的这个问题，它都给你一个固定的答案，这也就不相当于是一个自动的去学习的过程，对吧？好，那么这是聊天对话系统在自然语言处理，我们可以做这个东西。那当然还有什么呢？
图像跟我们的这个自然元处理结合的东西，那么这些程序也是深度学习所写的。那比方说，我们看到这里，在这里，哎，我们给了一张图片之后，哎，这是我们的输入，对吧？这是我们输入。那我们的输出是什么呢？就是一个机器所写的一个，哎，一个句子，对吧？它造句子。那么它造句的来源就是从这里面，比如说我们看到这里有个这个这样的一个校车，对吧？然后呢，后面的森林，然后前面草地，那么它写出来的也是类似这种，对吧？一个黄色的车在这个在前面有个草地，对吧？背景呢是一个森林，上面去这个在中间行驶，对吧？那同样对于第二幅图，哎，我们可以看到一个客厅，然后呢沙发呀等等等等，那这些东西呢，它也能去描述出来，对吧？并且他还把这种什么，哎，阳光这种，哎，很微小的这种特征因素啊，都给它描述出来。那么这个也是我们这样的一个具有代表性的深度学习的程序。哎，那你要做的是什么呢？其实也是一样的，你要拿很多很多的这个样本去训练，每个样本对应的这个标签是什么呀？你给描述给写的非常非常准确。训练好之后，它才能对一个。没有出现过的这样一个图像呢，也可以去进行预测。当然，肯定是类似的这些图片，对吧？好，那么这是我们深度学习的这些能做的一些事情，对吧？它能做的事情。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深度学习它跟我们机器学习有什么样的一个区别呢？首先，我们看一下基本的一些定义啊。它如一些深度的神经网络、卷积神经网络啊、递归神经网络啊，已被广泛应用于这些视觉、自然语言处理等等。哎，这些领域取得非常好的效果。那么这个地方，在前面我们简单的先说了一下，对吧？这个机器学习呢，其实是一个比较广的一个范围。那后来呢，由于出现了一个新兴的一个技术，对吧？才把这个呢称之为深度学习。那么在这儿我们简单的对比一下，以后我们只要说这个机器学习啊，我们就直接代指我们前面的那些算法，对吧？那首先，我们从这个算法上面来看，机器学习呢，其实就是一些传统的算法，我们就称之为传统的算法了啊。比如说这种这个分类回归里面的这些，对吧？传统的算法，那这里面包括了很多很多算法，我就不去一一列举了啊。就是我们之前学的这些算法。那么神经网络呢，其实我们是归为一个机器学习的啊。当然，这里的神经网络我们称之为什么呢？简单的，或者说非常简单的一些神经网络啊。那主要在一个区别就是深度学习它的神经网络不简单啊，它的神经网络呢，区别在哪呢？主要是在深度，就是你本身算法的一个复杂度。这个我们后面会详细去说的。那比如说有代表性的这些神经网络呢，有什么呢？卷积神经网络。还有什么呢？循环神经网络。那么这些神经网络都是有自己应用场景的，比如说卷积，它主要是在图像方面去做；循环呢，就是在自然语言处理方面去做的。那不同的算法有自己的一个专注的领域，哎，它能干一些事情，对吧？好，那么当然你可以把这两者结合起来，哎，一起干一件事情，是吧？比如说我们刚才的这个对图片的一个描述。啊，也是一样的。那这里面，那机器学习跟深度学习呢，其实我们没必要分得那么开，其实就是算法的一个不同，效果的不同，对吧？那你可以从领域来看，呢，机器学习呢，大多数这些算法呢，解决了一些传统的一些预测问题，对吧？一些预测问题。那我们深度学习呢，其实也是有分类啊，分类，对吧？你把这个图片归为哪一类，它呢，解决的就是一些具体的，那我们的这个图像啊，图像等等等。等等等领域，对吧？那这些领域呢，我们机器学习呢做的这个效果不好，还没有人呢去进行判断，或者没有人去识别呢效果好，所以我们之前没有去采用这些机器学习做一些这些方面的应用，对吧？那后来就是因为把这样的一个算法给发明了出来，那我们做这些呢效果就非常非常好啊，那我们就采取这样的一个算法去做。当然，它为了与前面的这些算法区别开呢，就给它取了个名字叫深度学习，对吧？好，那么这是他们简单的一些这个对比。那么接着来看，之前我们已经看了这张图啊，看了这一张图，那我们就不再去介绍了。我们的一个范围。那接下来我看，我们这个
用的这个框架，或者说我们深度学习，这昨前天已经说了，我们的 scikit-learn 呢是不太好做的，或者说它里面没有提供一些 API， 所以我们深度学习的框架呢，啊就选择其他的了，专门为深度学习去量身定做的，对吧？那深度学习框架呢，其实有很多啊，不止我们讲的这个，我们要讲的这个 TensorFlow， 对吧？那我们可以看到，这里给了一些框架啊 ，Caffe、TensorFlow、Torch、Signal 啊，还有其他的这些框架。那么这些框架呢，其实 TensorFlow 诞生对于他们来讲 ，TensorFlow 诞生呢应该是最晚的啊。那它呢，这个在15年到16年的时候，注意了，也就是前年的样子，对吧？那15年，比如说15年的这个10月份，对吧？我们可以看到 TensorFlow 其实还没有诞生啊，还没有诞生。那么到12月份的时候啊，应该是11月份12月份对吧，他谷歌才给了这样的一个 TensorFlow 这样的一个框架给推出来。哎，你看，那么推出来的时候，哎，别人都觉得非常非常好用，这些公司觉得非常好用，那么他的这样的一个发展呢是非常快的，也就是说大多数公司和大多数的个人呢都会去使用这样的一个框架去做开发啊。那其他的这些框架呢，比如说这个 Caffe， 当然 Caffe 也是一个比较早的一个框架，所以呢它的这个使用的人数也是比较多的在这里，对吧？但是相当于 TensorFlow 来讲还是比较少的。那这是啊 TensorFlow 这个框架与其他的这些这个框架使用数量上的一个对比。当然我们呢就去使用 TensorFlow， 对吧？谁用的多或者说公司用的多我们就学什么，对吧？通用一点。好，那这个 TensorFlow 框架呢，我们说这个专门是为了这个它的这样的一个深度学习去量身定做的。那我们来看一下，刚才看到这里，对吧？它的这个关注度数量呢，我们可以看到有大概不到3万的样子。那现在呢在我们的这个17年某月呢，我们的这个数量呢已经达到这样7万多，对吧？当然这只是关注度数量这个 GitHub 上面本身人也不是这个国内的人也不是特别多，对吧？但是国外的人也比较多，关注度数量是远远比其他的这些框架多的这是也是一个方面，一个侧面来体现 TensorFlow 的一个通用性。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TensorFlow。 那么 TensorFlow 呢，它是谷歌大脑的计划的一个产物。那么谷歌大脑是谁带领的最开始是谷歌的，不过现在不是它了，对吧？好，那么它的应用产品，就是说用 TensorFlow 做的一些产品，在谷歌内部已经很多很多了。比如说 AlphaGo 这个程序就是用 TensorFlow 去做的。然后 Gmail、Google Maps 里面有很多的这些智能的部分比如说这个过滤对吧？等等等等都是等1000多个产品都是由这个 TensorFlow 去做的说明呢，它的一个应用是非常非常广泛的。好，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间，15年11月开源，对吧？也就这个两年多的一点时间，对吧？两年多的时间呢，这个框架就发布了 1.0 版本，也就是说中间呢更新迭代是非常非常快的。等一下我们会看那这里面呢，这个最有代表性或者说领导这个 TensorFlow 开发呢，就是这个 Jeff D 这个 Jeff D 呢，我们不过多介绍了，他呢主要是在这个大数据处理方面有一些非常大的贡献，后来呢就发明了这样的一个 TensorFlow， 当然是跟他的团队一起的。那接着我们来看一下 TensorFlow 的一个版本的更新历史。那既然它出现的比较这个迟，对吧？出现的比较迟，所以它的版本迭代呢是非常快的。看一下，在15年它刚出现的时候就直接是 0.5 版本，因为它之前肯定是在测试，对吧？直接到测试的 0.4 版本。那现在呢这个到 0.5 版本，然后呢 0.6 版本。 0.6 版本呢支持了 Python 3， 然后呢这个能够在这个 GPU 上面，是吧，去进行这个操作，或者说 0.8 0.9 或者 0.12 等等这些版本呢，每次版本更新都是加入了一些新的功能，比如说这是什么支持了 Mac 支持 Mac 的 GPU iOS， 还有我们的这个12版本，我们重点来看12版本 0.12 版本，它呢就支持了 Windows在这个版本终于支持了 Windows， 然后呢这个有一个 TensorBoard， 这个 TensorBoard 呢非常重要，我们今天也会讲这个可视化它是可视化。很多公司选择 TensorFlow 有一个重要原因，就是因为 TensorFlow 它自带的这样的一个 TensorBoard 能观察你的程序的一个界面相当于是一个 Web 界面一样的
哎，那他呢？这个很多公司就去由于这个原因啊，才去选择他。那我们可以看到，短短的这个一年的时间，对吧？我们这个版本呢，就更新了七八个版本，哎，那你基本上一个月迭代一个版本。好，那么这个 TensorFlow 我们为什么去选择它呢？啊，除了使用的人多，对吧？大部分公司都在使用它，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哎，它的这些这个集成呢，或者说 API 呢，提供的比较好。或者说它已经做的比其他框架好了，那有一些特点呢，比如说可移植性，你开发的这个程序能快速移植到这样一个iOS 或者安卓或者树莓派等等这些设备上，对吧？那这个就是你的手机上面吧，比如说你开发了一个图片识别的程序，能够快速的这个把这个程序呢打包到我们的这样一个设备上，对吧？手机设备上。还有多语言支持，它呢提供呢不只是 C 加加，不只是 Python 啊，它还有其他的，比如说 R 语言都提供了很多的这样接口，也就说呢很多的这个编程语言都是可以用的。高度的灵活性和效率呢，这个我们等讲的这个框架再说，对吧？就现在讲的这个体会不到。那还有支持啊，就是因为它是由谷歌去进行支持，那我们知道这个谷歌呢，它有很大的这样的一个财力，对吧？人力和物力去投入进去，能去实时的去更新。好，那么 TensorFlow 现在使用的这些公司呢，其实有很多，这个在它内部呢，就是这些程序，对吧？那在其他的公司去使用的呢，可以看到啊，我们这里列举的一些公司，比如说国内的啊，这是代表性的啊。小米，对吧？还有什么京东啊？京东呢也是做深度学习非常这个疯狂，就是说他现在基本上狂招这个深度学习的方面的这些人才啊，去做这些这个程序，就是为了这个把在这个人工智能阶段，对吧？能够赢，对吧？所以呢他这个投入比较多的。那还有其他的这些国外的这些这个公司我们就不看了，当然这只是列举了一些部分的公司，对吧？在使用 TensorFlow 的。那也就是说，现在你如果是一个创业公司，或者说你一个比较小的公司，你要去选择做人工智能，做这个深度学习方面的东西怎么办呢？你肯定要用的框架你没得选择，只有这些，对吧？那你可能大多数就选择 TensorFlow， 对吧？因为没有你做深度学习没有别的框架了，对吧？你只有这三四个，你怎么办？只能选择这些。好，那么虽然这些框架呢基本上都比较新啊，因为这个才最近才火嘛，但是呢你可以放心的去使用啊，因为他们已经迭代或者版本更新的非常好了。好，那么这个是我们的这个 TensorFlow 基本的介绍，我们快速的就过了。那 TensorFlow 我们教学的时候，哎，有一个重要的就是教学版本，由于呢这个本身这个版本啊迭代的非常快，对吧？那你呢就不能说这个我必须使用最新的，因为最新的意味着什么，这个 API 有时候改的比较大，对吧？所以呢我们使用的一些是集成了很多功能，然后已经非常稳定的一个版本，相对来讲啊非常稳定的一个版本啊，那就我们使用的就是什么17年2月份发布的 1.0 版本啊，发布的 1.0 版本，这个是比较新的，而且大部分呢基本上、啊、所有的功能都支持了。那现在它更新到多少版本的呢？更新到 1.4 版本了，它已经更新到 1.4 版本了，看一下，哎，这个 API 对吧 ？1.4 版本，当然 1.4 版本呢，这个我们先不用，对吧？因为很多的这个 API 有可能跟我们 1.0 版本是不一样，但是呢，大多数 API 它的位置啊，等等等等，肯定是一样的啊，只是说一些 API 去改封装一下啊，等等等等啊，这些肯定是版本更新的时候呢存在的问题。那所以我们呢使用就 1.0 版本。那 1.0 版本呢，我们选择原因呢，就是因为它比前面版本相对比前面版本都更好一些。啊，它的运行速度更快，比什么 0.12 啊 0.9 啊这些版本更灵活，哎，它加入一些高级的 API 你可以去使用这些高级的 API， 注意了，它是有一些啊很多类似于 scikit-learn 里面的 extend 的机制。什么是 extend 的？是不是我们 scikit-learn 当中很多算法的一些实现都是 extend 的吧？哎，也就是说 TensorFlow 基本上现在的 1.4 版本等等，它也去把一些这个算法的分就是进行的分装，或者说有一些算法呢它也提供了这样的 API 啊，当然你也可以自己去实现。所以我们说这个 TensorFlow 呢，以后可能说
大多数，对吧？从这个机器学习一些简单的一些程序啊，你也可以去使用 TensorFlow 去做的啊。但是啊，这个东西呢，这些 API 呢，或者说这些算法怎么去，这些 API 怎么使用呢？肯定是大多数都差不多的，对吧？跟你的 Estimate 肯定是一样的。那我们选择1.0版，还有更重要的原因，就是因为0.12版本之后支持程序的可视化，哎。支持可视化是非常重要的，你能看具程序的结构，程序的某一部分，哎，它的一个效果，现在的一个值是什么呀？哎，你是可以通过这个 TensorBoard 去查看的。那所以我们选择的版本1.0版本比较稳定，速度比较快，能够可视化，这是我们选择的理由，对吧？好，那接下来我们要去安装这个 TensorFlow。那么安装 TensorFlow， 我们首先说一下。在深度学习里面有一个非常明显的这样的一个东西是什么呢？就是运行速度。这个在我们前面啊，这个用这个 scikit-learn 去做可能还不太明显啊，或者说我们数据大的话，其实你也能感觉得到，对吧？要运行半天才能出来，这个其实呢都已经算是这个稍微大一点的数据啊，几 G 对吧？几 G 数据。但如果说你去做深度学习的话，一个计算你的数据量啊，基本上就是比较大的。为什么呢？就是因为我们是图片呀、文本这种东西，它的特征非常多啊，这个数据量大。今天的什么呢？特征多啊，或者说是特征多吧，特征多什么呢？比方说你这个图片，对吧？图片啊，或者说这个自然语言处理吧，这个我们就不说了。图片，一张图片它的特征可能达到几万个特征，或者几千个特征，几百个特征。那所以对于这种东西呢，我们的数据量本身就很大了，对吧？这是一个原因。那第二个原因是什么呢？你的模型或者说你的算法吧，算法本身就是比较复杂，对吧？算法呢，设计吧，或者设计本身比较复杂，当然不会那么特别复杂，对吧？你这个算法呢本身啊，它的也比较复杂，数据量呢也比较多，所以造成的一个后果是什么呢？就计算方面，哎，这个计算呢非常耗时间，一个这样的一个设备呢计算啊，它来不及，那所以导致了这个 CPU 计算的时候非常慢，哎，这样的话我们就需要等很长很长的时间去优化，对吧？需要等待很长时间去优化。就相当于是梯度下降，去一步一步的去更新参数吧，对吧？那所以基本上这种慢到什么程度呢？当你的数据量真的是达到几 G 的时候，这个算法也是用一些常见的这些结构的时候，那你有可能运行一个程序训练识别这个图片的时候呢，有可能会训练比如说几小时，哎，几天，对吧？这是最保险的说法，对吧？当然一些大公司的数据量特别大的时候，一 T 几 T 的时候，对吧？他们就非常疯狂，就拿特别大量的数据训练，那就有可能哎需要一个几个星期去训练完。所以这个东西呢，哎，现在我们还体会不到啊，当然我们还没有写程序，对吧？到时候我们写程序了，你就会发现了它运行是比较慢的，一步两步三步四步就这样去运行下去，你指定个几万步十万步，那它就运行的非常慢了。那这样怎么办呢？就是因为这个 CPU 啊，还有这个 CPU 呢，它的这个计算速度啊是不快的，它不是专门为计算去设置的，而是干嘛处理啊，或者说去整个运行你的操作系统，对吧？运行了什么操作系统啊，或者说去处理一些业务，对吧？这里我们就不过多的去介绍啊。那 CPU 它里面的计算能力啊，计算能力不是特别突出，那所以哎，这些人呢就想去寻找一个新的方法，当然用了很多的设备或者用了很多的技术方法，最终发现呢，哎，这个 GPU 很不错。GPU 呢就是这个图形处理显卡，就是你这个显示器，对吧？你这个 Windows 电脑，你要去显示这些东西，你要处理这些这个像素点啊什么东西，哎，你就必须得需要这样的一个 GPU 这样的一个设备啊，图形处理显卡。那么这个东西，这个GPU 呢，它就是专门为计算的，哎，专门为计算设计的，专门
那它们之间有什么区别呢？我打个比方，比方说这个 CPU 啊，它是一个这个比喻啊，很多人用这个比喻啊，比如说它是一个高中生，对吧？一个高中生，你计算非常强，对吧？你的这个能力啊非常强，你可以做各种事情，对吧？比如说你做这个其他业务，你都懂啊。那这个 GPU 呢，相当于是一个小学生，小学生，对吧？但是呢，虽然说你高中生，对吧？你业务懂得多，你什么方面都懂，但是呢，你计算能力也是有限的，对吧？你计算虽然也很强，对吧？比如说几百加几百，小学生就要算半天，你可以很快算起来。但是呢，这个 GPU 有什么特点呢？它比如说乘以1万个小学生，哎，你这样一比的话，是不是就落后了吧？对不对？它有1万个人，我分别去不同的去计算，是不是它的能力就比你强了？所以呢，GPU 一个大特点就是什么呢？它的计算的部件非常多啊，所以它的计算能比 CPU 快。因为我们这个机器学习啊，其实啊最重要的就是计算，没有别的东西，对吧？就是计算，它呢就是专门为计算设计的，对吧？这样的一个 GPU 啊，所以呢它的速度越快。好，那么这也是我们对比啊，等下我们也会再去强调。所以呢，我们安装的版本。TensorFlow 本身就分为 GPU 版本和 CPU 版本，但是这里由于我的 Mac 呢，这个 GPU 也使用不了，所以我只能去安装 CPU 版本了。那么你们的这个电脑，如果说你是开的虚拟机，对吧？你这个 Windows 电脑里面装了一个 Ubuntu 吧？那如果你说用 Ubuntu 虚拟机去做的话，安装 GPU 版本也是不行的，它是一个虚拟化的设备，不能够使用你的本地的。这些 GPU 能理解吧？那所以你目前的办法就只能说这个用 Windows 版本啊，或者说，但是 Windows 版本支持又不好，对吧？它有一些 bug，当然这个 bug 我也没测过，只是说这个别人都说这有 bug 啊，你可以去安装这个 CPU 版本，那 GPU 版本，所以你没办法，你只能安装 Windows 的版本，你才能去使用 GPU。但是呢，我们不使用这个教学当中啊，没有使用 GPU，对吧？不意味着这个东西我不教给你说，这个 GPU 以后这个公司对吧，我怎么去使用啊？其实呢，我们现在呢，你去做这个程序的时候不使用 GPU 也没关系，就是因为它使用 GPU 呢非常简单啊，使用 GPU 的时候呢非常简单，只需要一行代码就能搞定。也就是说，这个使用 GPU 不像我们前面，比如说你部署代码呀或者干啥对吧，需要一大堆配置文件，一大堆什么东西对吧？但是这里呢，我们不需要，你要使用这个，比如说你本地有一个 GPU 设备，那你干嘛呢？你就一行代码，在你程序当中啊，程序当中指定了一行代码，其实就可以了，就 OK 了，它就能自动的用这个 GPU 去计算这个部分的内容啊。所以呢，我们没讲这个，对吧？或者说我们不用 GPU 版本的去进行计算呢，这个也是可以的。好。当然，我们会教你怎么去使用设备。在公司当中，一般这个设备肯定都是有的，对吧？肯定是有的。那接下来呢，我们安装的话就安装Linux、Mac 下面的安装都是呢这个 TensorFlow CPU 版本的，不带 GPU 版本的。那带 GPU 版本的安装呢，我也这个等一下呢，把这先找一下吧。这个课件呢。就是像那个安装 GPU 版本的这个说明，在第四天，我可以把这个说明呢，环境搭建给发给你们。这个环境搭建呢，就是说你安装 GPU 版本，对吧？如果你想安装这个 GPU 版本，那怎么安装呢？你可以按照这个课件来啊，按照这个课件上面这个 PDF 上面一步一步的去安装就行了。当然，这里面的安装呢，时间啊是比较长的，命令你只要根据这些东西去。安装就够了。好，那这是 GPU 版本的，我们就不使用 GPU 版本的。那我们使用呢就是 CPU 版本的。当然，对于一般程序来说，对吧？你的数据量达到一定程度，或者说你的这个算法呢不是特别复杂的时候，是可以去计算，对吧？比如说等个十几分钟也是可以结束的。那现在给大家点时间呢，就把这个 CPU 版本安装好。那分为 Linux 和 macOS，注意了，我们安装的是1.0.1的这个版本。